哦，这个黑歌姬是你要刷紫蓝图，它有四个位置，你这第五个修好才有第五个位置。那它的原理就是，你在前两，你在每一个地方都放过一次嘛，你前两个放完了，然后你再来，你就是用绿卡去叠，绿卡放在这两个位置，然后再用紫卡或是蓝卡测它的这两个位置。然后再不行的话，就是全部都绿卡，然后这边放一张紫卡，把所有位置的蓝图都看出来。不懂，没事，我就示范一次。但紫卡是这个吧？第一个是垃圾消音器，第二个是 Scar 的城市瞄具。那我们现在回档。好，那你知道前面两个是垃圾消音器跟 Scar 的城市瞄准器了吗？哎，干，我没拿东西出来，不好意思，再等一下，拿一下。一定要用绿色的叠，不然的话它叠不出来。我之前是用白色，所以没成功。啊，观众跟我讲说用绿色就 OK。那我们这两个放绿色之后，再放两个紫色，然后看它位置。变手枪的精华套，这位置是手枪精华套，然后这位置是战术枪托，啊都不是我要的。再回答，好像没什么，我好像不缺什么紫图了，我现在只缺那把手枪了而已。好，就剩看这个位置嘛，这位置是什么，然后就决定我这次要不要刷。二三。干垃圾，干还有，我之前没刷这个，所以就没有。OK， 好，那反正现在我没有要刷这些东西了，那我就把我应该拿的东西拿一拿。我今天来这边目的只是为了拿蓝卡解任务而已，所以说我就放一下蓝卡。都有，好，撤退，我需要塑胶，留塑胶，好，就这样。好，没了，就这样子。